大家好，我是小戴，欢迎来到第632期参考信息。眼下大学录取通知书已经在路上了，但是湖南2所高校迎来小尴尬。省教育厅近日公告，因为学校情况发生变化，南华大学益阳医学高专调整了录取通知书签发人。其中，南华大学是因为校长夏坤7月28日官宣落马，录取通知书签发人改为党委书记唐忠阳。南华大学是2000年由核工业部所属的中南工学院与衡阳医学院合并组建，是湖南省属公办重点本科。夏坤今年55岁，本科毕业于湖南医科大学，也就是现在的中南大学湘雅医学院。同在2000年，湖南医科大与长沙铁道学院、中南工业大学合并为中南大学。夏坤获中南大学遗传学硕博学位后，在中南大学医学遗传学国家重点实验室当了10几年副主任、主任。2019年任湘雅医学院常务副院长，2021年4月跨校出任南华大学副校长，2025年12月转正。他主要从事人类遗传性疾病的家系收集及遗传基础研究，是长江学者特聘教授、973项目首席科学家等。再往前20多天，湖南省政协副主席张卓华7月3日被查，也当过南华大学校长。张卓华现年62岁，同样毕业于湘雅前身湖南医学院，留校多年后到比利时、美国留学。1996年回国，进入前面提到的医学遗传学国家重点实验室。2008年9月出任中南大学校长助理，2010年12月升任中南大学副校长，2016年5月任南华大学校长。张卓华是神经退行性疾病研究领域的国际知名科学家，长期致力于帕金森病和阿尔兹海默病等神经退行性疾病的分子病理机制研究。张卓华和夏坤的任职轨迹相似，因为年龄大半轮，张卓华的任职都要早几年。近年来的高校反腐中，南华大学已有多人被查，而两人出身的中南大学同样地震不断。7月23日，中南大学原副校长郭学义被双开移送司法，他是去年12月官宣落马的。官宣前2个月，卸任8年多的中南大学原校长张尧学被查。张尧学2011年10月至2017年5月任校长，期间郭学义历任中南大学研究生院招生办主任、人事处长。2016年7月升任副校长，成为中管干部。此次双开通报指郭学义为谋取职务提拔，向有关人员行贿。令人唏嘘的还有湘雅医学院的衰落，以往有北协和、南湘雅、东齐鲁、西华西的并称，然而唯独湘雅在2轮国家双一流学科评比中全部落选，更不要说和京沪其他顶尖医学院比了。另外，2025年以来，全国至少有91名高校领导落马，其中56人曾任党政一把手，今年被查的高校党政一把手已有19人。关注一组高校改革动态，保定学院近日变更2级教学单位名称，除了马克思主义学院，其他学院都改回系，如文学院改为中文系，文物与博物馆学院改为历史系，生物化工与环境工程学院改为生化系。学院招生办称，院系更名和专业裁撤无关，是落实上级下发的工作要求，可能和2级教学单位现有办学规模有关。保定学院有本科专业55个，全日制学生15000多人，平均每个学院在1000人左右，部分学院办学规模不大。比如文学院设有汉语言文学、书法学、秘书学、汉语国际教育4个专业，教师57人。文博学院设有历史学、文物与博物馆学2个本科专业，有27名教职工。中国高校的2级教学单位原本都叫系，后来一些高校根据学科发展需要，陆续设立多个学院，一个学院下辖若干系，这与国际通行的院系架构基本一致。然而不少办学层次不高的地方院校也把系改成了学院，其中绝大多数只是由系原地翻牌，并没有学科组合，教学科研师资照旧，唯一变化的是系主任变成了院长，头衔变得好听了，但带来了不必要的混淆，上级与下级、校级与院级，外人分不清谁是谁，甚至出现了湖南文理学院、理工学院、建筑工程学院这样的套娃式称呼。升格学院不过瘾，有的学校还要设立学部，但是关系并未理顺。近年来，大连理工、北京语言大学、南航等撤销了一些学部，重新分设若干学院。相比名称改得更务实，同济大学向编制终身制动刀子了。同济大学关于开展2026年度全校专业技术职务评聘及考核续聘工作的通知日前下发，其中明确，为强化聘期目标责任制，学校对专业技术职务实行聘期考核管理，不再签订长期聘任协议。2026年之后，原有体系预聘岗位人员每3年考核，常聘岗位人员每6年考核，每3年中期考核。
和历史相比，变化最大的是，一方面允许设立特殊标准免于考核，另一方面彻底取消长期聘任协议，被解读为有编制教师如果无法达到考核条件，仍有可能被解聘。其实，实行教师岗位聘期考核的大学已经不少了。同计是因为最近网传部分传统职称序列在岗教师面临不续聘、转岗或降级处理而再度引发关注。全员非升即走的时代是不是要来了？经常运动，体力不佳，熬夜加班透支精力，一到换季，免疫力下降，体虚怕冷、疲累，腰膝酸软，根源其实是多种关键营养的长期透支。男性出汗量大，控制少吃蔬果，再加上熬夜透支，单补一种收效甚微，多为协同补充才能稳住体能与男性状态。这款蓝帽子复合维生素专为男性调配了10多种营养，多为协同全方位补足精力短板。核心添加柠檬酸锌，加有机硒，再搭配乳酸亚铁与镁元素，每片含钙294毫克，搭配为第3，促进钙质吸收，不仅能够维持正常的生理机能，补充气血，还大大缓解了久坐健身带来的腰酸乏力，加速身体恢复。产品配方温和安全，温水吞服非常方便。现拍2瓶立减200加，熬夜健身、精力差、状态下滑可以入手。京东送货上门，有需要的可以评论区下单试试。和学院改系、学部撤销相应程序，多地政府要求规范内设机构，一批以处命名的机构全部改为科，以科命名的改为股，对应领导职务同步规范。近期，江苏淮安、无锡、扬州、南通等地级市的下辖市县和多家单位相继做出调整，比如淮安市商务局综合处更名为综合科，财务处更名为财务科，处长、副处长更名为科长、副科长。扬州高邮市、淮安涟水县等多个县级行政区的局内设机构则从科改为了股。这种整改并非江苏独有，2020年江西南昌就出台了规范性文件，要求市直党政群机关凡是科级内设机构一律不得以处命名，打掉虚名，回归法定。机构名称是公权力的外在标识，行政组织法要求职权法定、机构法定。机构编制管理也强调定职能、定机构、定编制3定的刚性。公务员法规定，各机关依照确定的职能、规格、编制限额、职数以及结构比例，设置本机关公务员的具体职位，公务员的职务应当对应相应的级别。地方各级人民政府机构设置和编制管理条例明确，不得擅自设立、撤销、合并行政机构或者变更规格名称。中央编办也多次强调，机构名称必须反映其行政规格，不得擅自升格或者滥用称谓。机构称谓虚高的现象既有历史原因，也有虚荣心理作祟。上世纪80、90年代机构改革中，部分地方曾自行拔高机构规格，后虽在实体编制中纠正，但拔高一级称呼的习惯却保留了下来。也有一些地方认为名头大有面子好办事儿，似乎职级一升格，话语权和资源便会向虚高的头衔倾斜。还有单位出于招商引资、业务对接等考量，使用上级机关机构称谓。但是机构名称随意拔高，科自称处，处自称局，很容易导致行政层级法定秩序混乱，破坏行政组织的严肃性。突然想到，我国最著名的科长应该是面对央视一问三不知的河北马科长，当时是县级武安市发改局工业科科长，较真的话应该是股长。而辽宁辽阳市早前酝酿取消科长否决权，这个科长又是科长还是股长？马科长们有多大的权力？待我在充电视频中细细分解。开发区体制改革越来越动真格了。商务部日前公布2025年国家级经开区综合发展水平考核评价结果，根据国家级经济技术开发区动态管理办法，考核评价靠后的广东街东、河南濮阳、内蒙古呼伦贝尔、辽宁营口、黑龙江大庆经开区退出国家级经开区序列。国家级经开区摘帽有过先例，但一次性退出5家，规模远超以往。2020年初，甘肃酒泉经开区因为连续2年在考核中位列倒数5名就被摘帽了，是1984年国家级经开区设立以来首个被红牌罚下的成员。时隔1年，宁夏石嘴山经开区因为同样的缘由被退群，曾在2012年底升格为国家级经开区的黑龙江绥化经开区也已不在名单中。这个退出机制始于2016年，商务部发布国家级经济技术开发区综合发展水平考核评价办法，每年统一考核，连续2年排在最后5名的报国务院批准后退出。但实际运行中，考虑到发展阶段、地区资源禀赋差异，东部和中部的国家级经开区基本没有退出压力。
2021年新修订的考核评价办法加大了倒逼力度，按照东中西部地区分类考核排名，同时加大了退出评次，连续3年内有2次进入本地区最后5名的纳入降级备选名单。商务部根据2次考核平均得分，分地区研提降级建议名单，报国务院批准后退出。地方层面，开发区撤并潮正在加速。辽宁近日宣布，去年以来省级经开区由92家降至71家，撤并21家，下一步还要再撤28家，接近腰斩。重庆106个园区砍到50个，河南288个整合为184个，浙江把全省1059家开发区压到134家，缩水近90%。当初加入 WTO 后，外资快速涌入，各地争相建设开发区、高新区、工业园区，可以说是地方经济增长的核心引擎。到2003年，全国开发区膨胀到6866个，平均一个县就有2.4个。随后，国家清理整顿，压减到1568个。但在唯 GDP 论和土地财政模式下，还是有增无减，夸张到乡乡建区、镇镇建园，一个地级市能冒出10几个园区、相邻园区定位撞车，为抢项目不得不招商内卷，拼土地价格、拼税费优惠、拼财政补贴，到最后赔本赚吆喝。在今天的财政和人口形势下，给个政策圈块地，然后卖地举债造城的模式行不通了。又有城市地铁要涨价了。上海发改委定于9月7日开听证会，优化轨道交通票价机制，主要针对地铁，将有23人参加，包括消费者12人、消保委、人大代表、政协委员各1人，专家学者2人，市交通运输行业协会、国资委、财政局、九市集团各1人，申通地铁集团2人。上海上次调价已经是2005年，从0到6公里以内2元，6到16公里以内3元，16公里以上每6公里增加1元，调整为0到6公里以内3元，6公里以后每10公里增加1元。当时上海地铁网络尚未成型，线路里程快速增加，客流快速增长，部分线路高峰较为拥挤。21年后，上海地铁迈向存量运营阶段，新增线路边际效益下降。2025年日均客运量1018.06万次，比2024年下降了1.26%。尽管有政府补贴，但随着新线路投运，老线路进入大修期，维保需求集中释放，这些成本不再属于建设投资，而是计入日常运营开支，地铁公司财务压力加大。值得注意的是，申通地铁集团工作人员陈照今年在《现代社会科学研究》杂志发文，城市轨道交通车站委外人员成本的分析和思考，以上海地铁为例，指出地铁运营成本中，人工成本占比达50%以上，有效降低人工成本成为地铁运营企业的首要之选。上海地铁已经尝试部分站务委外和安保保洁委外，确实能有效降低运营成本。去年上海地铁大规模裁员，以50岁以上老员工为主要对象。随着地方财政吃紧，建得起养不起成为地铁行业的困境。去年全国城市轨交平均每车公里运营收入18.07元，平均每车公里运营成本35.28元，入不敷出是行业共识。不少城市已经上调了票价，昆明地铁去年4月执行新票价，缩小跳档计价间隔，是2012年开通地铁以来首次调价。7月20年未调价的重庆地铁缩短了起步价里程。同样20年未调价的广州地铁定于今年12月完成票价机制优化。其实2023年广州地铁集团和公交集团曾经联合调整票价优惠，将满15次6折改为满80元8折，满200元5折，已经是变相提价。今年将调整的是地铁基础票价。其实自去年底以来，宁波地铁4期、深圳地铁18号线延伸到惠州的14号线、苏州地铁4期纷纷爆出暂缓或者未能获得国家发改委批准。7月底的国常会审议通过了关于修改住房公积金管理条例的决定草案。会议指出，要拓宽公积金提取和使用范围，扩大制度覆盖面，更好满足居民多样化住房消费需求。此前，住建部就住房公积金管理条例征求意见稿公开征求意见，称是为了更好满足缴存人多元化住房需求。修订主要有3大亮点。第一是缴存覆盖面扩大，个体户、非全日制从业人员以及其他灵活就业人员可自愿缴纳，也就是说，外卖员、快递员、网约车司机今后也能缴纳公积金了。其次是拓宽使用范围，从购房、租房拓展到修房、养房，可以提取公积金用于自住住房装修和支付物业费，还有强化公积金数字化能力建设，推动互认互贷。
清华大学房地产研究中心主任吴静表示，我国人口和就业结构已经发生较大变化，灵活就业的新就业群体规模快速增长，有必要完善公积金缴存机制，扩大制度覆盖面，帮助他们解决住房问题。今年以来，各地加快探索公积金用于支付物业费、房屋更新改造、加装电梯等支出，已有超过60个城市调整优化公积金政策，从贷款额度、首付比例、提取范围、覆盖群体、服务创新等方面发力，进一步释放住房消费潜力。最近还有2起住宅火灾受到关注，一起发生在湖南长沙，一栋高层住宅火灾造成4死2伤；一起发生在江苏连云港，一对母女从4楼窗户坠落，女童不幸离世。现场视频曝光后，网民围绕水枪喷水、未铺设救生气垫产生了大量争议。连云港消防回应了部分质疑，这里不参与争论。有律师表示，一种救援手段同时存在救人收益和新增风险，放在法律层面，不能单凭结果倒推消防员做错了。法律判断标准是救援方案是否符合规范，现场有无其他更安全可行的方案，救援人员是否存在故意或者重大过失。但有一处细节和小区设计、维护等相关。救援人员到场后，发现被困人员下方为绿化带，中间还有一排变电箱，不具备铺设救生气垫和使用举高车、云梯车作业的条件。这起火灾中，至少消防车还能开进小区。现实中，许多小区因为人车分流设计，私家车占用消防通道，消防车连开都开不进来。大维护时代，要注意的地方越来越多了。好的，本期参考信息就是这些，我们周4再见。